中文是什么 ？Lip balm。中文啦！哎，小姐，小姐。我是 Mira， 为了等喜欢旅游、喜欢韩国的小蜜蜂们可以有一个更加即时交流机会，那我就开了一个 Facebook 的社团，叫做 Mira 与蜜蜂兵团一起玩韩国。大家就可以在社团里面分享你们在韩国的所见所闻，你们推荐的景点或者你们觉得好吃的食物都可以跟大家分享的。而我本人都在社团里面跟大家交流，更加都有不定期的社团限定小福利送给大家，大家记得快点过来我社团玩。安妞，我是 Mira， 然后今天呢我在一个民宿里面，然后分别有艾丽莎莎、有 Tommy， 还有君江。因为我是学韩文的人，然后他们两个是日本人嘛，因为日文跟韩文其实有点像，所以我们现在就随意就是讲一些物品，然后讲他们分别的韩文跟日文是什么。那艾丽莎莎来，就随便拿东西，你就主持好了，你随便拿个东西，然后问我们韩文跟日文好了。好，那我随便选吗？随便选了，可是搞不好我不会，因为我现在有点醉。我知道这个是什么？第一个，这个韩文是안경。哈，完全不一样，没感呢。为什么完全不一样啊？这个完全不一样。可是你韩文你会听到안경，你会大概觉得哦，可能是眼镜。我前几天在海关的时候，他说안경벗어，他叫我脱掉眼镜。为什么？海关都这样子。哦，对，可是他有点凶哦，这样对你。第二个，这个是中文是什么？中文啦！哎，小姐，小姐，护唇膏好，可是韩文也是 lip balm， 我知道，所以我刚才讲。哦，这个比较像，我们是 lip cream， 哦，我们可以单纯说 lip。可是有其他的吗？就是像比如说有英文讲法，是有时候是日文讲法这样子。因为韩文有些有。没有别的，没有别的。这个叫做电卷棒。哇，这个好难。这个应该完全跟日文不一样，这个叫 Kudegi。哈，完全不一样。日文 Hair Iron 啊，它是英文直接翻过来。对对对 ，Hair Iron。所以，我最近开始学了日文之后，我完全忘记。是很乱，因为我是完全学韩文的人，然后这边是有学过韩文跟日文的人，然后这边只是讲日文的人。对。所以你会比较混乱。我超级混乱，我会直接跟店员说 Hair Iron， 韩文店员就会，你恭喜啊，讲。哎，好像是。对。烫烫烫！快点啊，下一个，这个你，台湾女生是台湾女的。我们是台湾女性。台湾的女性。对对对，台湾的女性。很有很不一样，没有，因为很多时候就是大家都觉得说韩文跟日文很像，但其实很不像啊。你学日文跟韩文会很乱。对。我现在也很乱。没有，我没有嘴。好，下一个衣服，衣服是什么？我知道，好，那我换你讲韩文。哦，对，就是一个字。一个字，哦，这个完全不一样。我们是虎姑，对。虎姑，这个我超爱的。我们一起讲，一二三，拉面。怎么不一样？嗨，对，怎么 ？Insta 拉面。啊，是日文。你不要讲日文，对啊，是日文嘛。我要，你看，真的搞了。是韩文。这个不一样，我们这个是泡面，所以我们说 cup 拉面。cup 就是 cup， 然后拉面是拉面，袋子的是，我们是 instant 拉面。就是我们这种会讲是 cup 拉面，可是那种就要煮的就是拉面。然后你讲的是什么的 ？Insta 拉面就是完全没有任何一个国家的语言的。比较像日文。这边厕所嘛，好，我们来到厕所。马桶我不会。马桶是什么？啊，对对对。那韩文是변기。哦哦，很像，终于。有点像。耶！好，然后旁边这个。哦，这个吗？这个洗衣机。洗濯機。哦，很像。哦，真的吗？洗濯機。哦，真的很像哎。有。Oh my god。有。这个很像。还有什么像的？洗手台。洗面台。洗面啊，我们是シンク台。这个。歯ブラシ。完全不一样。我们是洗手，这是什么 ？Toilet paper。我有两个讲法，一个是 Huge， 可是厕所里面用的就是化妆剂。洗发精你们说什么？我们是 shampoo。可是我们是 shampoo， 就是 poo 跟 bu。那个洗身体的？啊 ，body soap 啦。我们是 body wash， 是 body wash 的。啊，这个好了，这个好，这个什么？微波炉。电视 range。哎，很有点像，我们是传家 range。哦 range。你呆了，
你是不是忘记了？我就说 Weibo 哎，我没有听过人家讲 Weibo 哎。哦 ，Weibo 这个不行啊，这个完全不是日语。那他们都帮我加了。啊，真的吗？哎，所以你幸运。那隐形眼镜。Contact lens。Contact， 我们是就是 lens lens。床。Bed， 我们是轻的，所以比较了几个词语，发现其实很不一样。对，所以就是如果像一个外国人要同时学日文跟韩文是有点困难的，因为真的，因为我学日文以后，韩文全部忘光，原本记忆还没有那么消退的感觉，但是一学了日文之后，完全世界不同。如果大家想要同时学日文跟韩文的话，就要干巴的马修，干巴的马修。好，那这个影片就到这边了，然后大家我们都要休息了，谢谢大家收看这个影片，拜拜。好，按个赞，然后订阅我们大家的频道，晚安，拜拜。拜拜。